Bus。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大哥，吃甜甜圈吗？好啊，谢谢。哇！救命啊！危险！啊！好险哦！滴，前方有大片礁石。糟了！紧急制动，下锚。警报！发动机损坏，船舱破损技术。船要沉了，救命啊！奇妙救援队，我的船快沉了，快来救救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奇妙妙，快去救援！好，奇妙救援队火速出发！眼镜、背包、手表，救援巴士准备出发 ，Let's go！ 我们是奇妙救援队，嗡嗡嗡，接到了新任务，去救援，火速向前进，超级救援队 ，Go Go Go！ 工程巴士地面支援，直升机巴士空中支援，潜艇巴士海上支援，超级救援队 ，Go Go Go！ 奇妙救援队马上到。我们是奇妙救援队，嗡嗡嗡，不管你在哪里，有困难我们会帮忙。超级救援队 Go Go Go！ 啊，有危险，我们快去帮忙。工程巴士完成任务，直升机巴士完成任务，潜艇巴士完成任务，不怕困难和危险，保护大家，汪汪汪！我们是奇妙救援队。勇敢的救援队！昨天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，不客气。这是我们刚做好的甜甜圈，送给你们。甜甜圈！有紧急任务，奇妙救援队马上出发。是奇妙救援队马上出发。算了，先出任务吧。哇！琪琪，哦，哇，这是什么？长得好像手掌哦。这是仙人掌，喜欢就送给你吧。真的？哦，但是你要照顾好它，它喜欢晒太阳，不能浇太多水。还有呢，它的刺是它的叶子，不要乱碰哦。有紧急任务，我先走了哦，你好好照顾它吧。卡卡，有什么紧急任务？骆驼，哺乳类，是沙漠里的快递员，它的驼峰是超级能量箱，可以让它不吃不喝走上10几天。可是现在它的驼峰却越来越小，没有能量了，需要你们的帮助。交给我们吧，奇妙救援队，火速出发！
好难受啊！奇妙救援队，请快点来啊！救援巴士，太好了！骆驼先生，你哪里不舒服？肚子怪怪的，吃不下东西。我的驼峰都变小了。别担心，我们帮你检查一下。启动检查设备。结果出来了，是胃胀气，导致吃不下食物，所以不能给驼峰补充能量。明白了，我马上进去治疗。啊！胃里面有好多气泡，难怪肚子会胀气。超级修复仪，还有一个大气泡，搞定。舒服多了。七七，骆驼先生，你好多了吗？打了个嗝，好多了，又可以吃东西了。哈哈，你们看，我的驼峰开始变大了。好了，我要继续去送包裹了。咦，我的包裹呢？天哪，肯定是被风吹到沙堆里面了。别担心，我们一起帮你想办法。卡卡，我们遇到了新的麻烦，需要壮壮的工程车支援。收到。壮壮，七七需要你的支援，请立即出发。收到。任何困难都挡不住超强的壮壮。骆驼先生的包裹被沙子埋住了，我来定位，你来挖。好的。找到了，在那里。交给我吧。加油！还有最后一个。哈哈，太简单了。太好了，都找到了。糟糕，沙尘暴来了。
家赶快躲到车子旁边。啊，我的包裹！危险，快蹲下！不行啊，风这么大，包裹会被吹走的。让我来。啊，琪琪！超级速度！糟糕！风停了。琪琪，琪琪，琪琪呢？琪琪被沙尘暴吹走了。都怪我。琪琪，琪琪在那里。你没事，太好了。哇，我的新玩具！骆驼先生，谢谢你，下次也要找你寄快递。太好了，多亏了你们帮忙，谢谢你们。骆驼先生，再见！再见了！再见！奇妙救援队，健康我守卫。嗨！妙妙，你看，那是风神翼龙。琪琪，不好了，风神翼龙把蛋宝宝偷走了。我们快去找救援队帮忙吧。风神翼龙把我的恐龙蛋拿走了。当当的帽子发出警报，我是福智龙，出动！尾巴像棒槌，强壮有力，我是甲龙，攻击！恐龙救援队，强大又勇敢，我是福智龙，我是甲龙 Let's go！ 我们是超级恐龙救援队。我的蛋宝宝！当当的帽子发出警报，我是福智龙，出动！尾巴像棒槌，强壮有力，我是甲龙，攻击！恐龙救援队，强大又勇敢，我是福智龙，我是甲龙 Let's go！ 我们是超级恐龙救援队。坚硬的头部撞到大树，我是东头龙，嘿吼嘿！背部像滑梯，快速出击，我是腕龙，看我的！恐龙救援队，强大又勇敢，我是中头龙，我是腕龙 Let's go！ 我们是超级恐龙救援队，恐龙救援队。我的恐龙宝宝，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，恐龙救援队！我们的恐龙舞会就要开始了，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来跳舞吧！音乐请开始。大家都来吧，一起跳舞吧！大家跺跺脚，
脚，动动动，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，大家跺跺脚，动动，张开大嘴摇，啊，一起跳啊跳，跳跳，开心的跳舞吧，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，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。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！大家跺跺脚，动动，张开大嘴摇，一起跳啊跳，跳跳，开心的跳舞吧，轻轻的跺跺脚，动动动，重重的跺跺脚，动动动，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！大家跺跺脚，动动，张开大嘴摇，一起跳啊跳，跳跳，开心的跳舞吧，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！大家都来吧，哈，一起跳舞吧，呼哈！哦，道哥，放好这只兔子，我去休息一会儿。待会儿让主人好好修理你。不行，我得把小兔子救出来。琪琪，你在看什么？嘘，有只小兔子被关在车里面。什么？help！ 他在救命！我们快把他救出来！立刻营救！我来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得想办法把车门打开。我去找道哥。壮壮，等等！不能找道哥。为什么？就是道哥把小兔子关起来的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嘿呦嘿呦，拔萝卜，有办法了！拔萝卜，拔萝卜，不动。哎呀，钥匙忘拔了。有人！躲起来！什么声音？哦，哦，还好钥匙还在。钥匙。哦，你看着道哥，我去拿钥匙。有啦！
子别怕，我们马上救你出去。怎么还没打开？嗯。怎么回事？奇怪，怎么钥匙又在这儿？吵死了！快放开小兔子，不许你伤害它。看我的！你们壮壮，快逃！壮壮，快把小兔给我！壮壮，快接住小兔子！小兔子！原来是玩具。道哥，你的小兔子，对不起。还有电池。攀岩要靠技巧，力量更重要。那我们比赛一下，看谁先拿到。好。有紧急任务！嘿嘿，归我了。接着，卡卡，今天有什么紧急任务？皮肤哈辛雷，四肢构造特殊，是高空工作的高手。可刚接到求助，说壁虎先生不知道为什么不能正常工作了，需要你们的帮助。奇妙救援队，火速出发！什么时候能看到？这个很快，等一下我布置好了就能看到了。哇，太棒了！哎呀，我绝不能让孩子们失望。哎呦，别着急，奇妙救援队很快就会到的。快看，救援巴士！你们终于来了！壁虎先生，你怎么了？刚才爬墙的时候，碰到了鸟屎，
手一滑，掉下来了，就不能爬墙了。别担心，妙妙，帮壁虎先生精确检查一下。好的，启动检查设备。结果出来了，是手上的刚毛受损。刚毛？什么是刚毛？看，壁虎先生的前后掌都有成千上万的毛，那是刚毛。它们有很强的吸力，能让壁虎安安稳稳爬墙。怪不得壁虎不能爬墙了。哦，是这样啊。这能治得好吗？放心吧，能治好的。启动，变小。哇！扫描，锁定伤口，超级修复仪，搞定！好痒啊！壁虎先生，不要乱动！琪琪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刚才手太痒，我的手好了。嘿嘿，哈哈，我又能爬墙了，哈哈。壁虎先生，刚刚接到通知说会下雨，活动要提前开始。那我马上开始布置。只剩15分钟了。啊！来不及了，小朋友们会很失望的，都怪我。壁虎先生，我们帮你。太好了！可是谁能跟我一样爬得那么高？别担心，呼叫总部。卡卡，我们遇到了新的麻烦，需要壮壮的工程车支援。收到。壮壮，琪琪需要你的支援，请立即出发。收到。任何困难都挡不住超强的壮壮。先生，接着。还有那么多，启动云梯。哇，好酷啊！嘿嘿，那让我们一起加油吧！嘿。好帅啊！我也试试。就剩最后的布幕了，交给我们吧。
琪琪。好漂亮啊！壁虎先生，对不起。对不起。刚才我太粗心了，害你尾巴断掉了。你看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来查一下。壁虎的尾巴很脆弱，一有危险就会断掉，保护自己。但是很快会长出新的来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奇妙救援队，健康我守卫。琪琪，我们要快一点！哎呀，我们陷进泥坑了！救命啊！我们需要帮助。是怪兽车救援队吗？我们需要你们的帮助。好的，我们立刻出发。怪兽车救援队出动！我有大大的车厢，我是怪兽卡车。长长水枪帮忙灭火，我是怪兽消防车。前进！高大的轮子嗡嗡 go go， 怪兽车救援队，最勇敢的救援队。我有超级大力气，我是怪兽拖车。帮助受伤的病人，我是怪兽救护车。前进！高大的轮子嗡嗡 go go， 怪兽车救援队，最勇敢的救援队。高大的轮子嗡嗡 go go， 怪兽车救援队，最勇敢的救援队。哇，是怪兽救援队！警报声又响了。怪兽车救援队出动！